别说了吧，我不擅长讲故事。哎呀，说说呗，讲讲。我突然想上个洗手间。我陪你去。不用，你还得讲故事呢。我好好讲故事啊，讲故事，讲故事啊。哎，你不能走啊，今天必须得给我们讲讲。对，必须讲讲。好吧，我们是在我的家乡认识的。一开始我们对彼此印象都不太好。接下来就要委屈你几天，好好的配合我。